断的在探索，探索周遭，探索自身，也因为探索，进而开拓了我们的生活圈，同时也开拓了我们的梦想。而飞上青天，直达宇宙，一直是我们自幼的憧憬和希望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架小火箭，载着梦想和希望遨游星际。就让我们一起认识神奇的宇航神舰，透过观察、实验、假设和结论，了解火箭的构造和其中的原理，揭开太空的神秘面纱，探讨降落科学的应用。快拿起你的航行票，跟着我们一起享受这趟精彩又刺激的星际历险吧！宇航神舰总共有8堂课，分别是第1堂深入地心，第2堂从地球出发，第3堂引力觉醒，第4堂冲出天际线，第5堂宇航日记，第6堂极速返航，第7堂宇航神舰，以及第8堂梦想起航。课程会从认识地球开始，探讨地球的结构到地心引力，进而延伸到为了离开地球发明火箭，并讨论宇航生活，最后平安返回地球表面。每一堂课皆为90分钟，课程会包含示范活动、讨论活动、个人活动、分组活动与专题实验，让孩子在快乐中学习科学知识，培养观察、思考以及表达的能力，让科学变得更加生动有趣哦。第1堂课深入地心，我们会先认识我们居住的地球，透过折叠地壳的实验来了解地形与板块运动，接着透过解密地球材料包，探讨地球内部的结构对于人们生活的影响，也会进行晃动地心的专题实验，操作不同内部材质的变因，学习地球自转的原理。最后透过制作地震仪的实验，培养孩子们对于地震的概念以及生活中该如何防护。第2堂课从地球出发，在认识地球结构后，会与孩子们一起探索神秘的地球力量，用实验来模拟地球的科氏力以及地心引力，并试着找出其中的规律。接着讨论前往宇宙会面临什么样的危机，以及适合的解决方法，其中会包含重力、大气摩擦力等多种科学原理，也会探索关于火箭升空及降落的过程，为冲出地球做好准备。第3堂课引力觉醒，随着火箭我们来到了宇宙空间，在这堂课中会讨论天体观测以及宇宙形成的概念，透过行星发射的专题实验来模拟星球与星球之间的力量，并探讨若是星球间的引力消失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，也会了解星球自转以及公转对于时间的影响，一起体验星球横长轨道的规律。第4堂课弹射火箭，了解了宇宙后，我们终于要冲出地球了。在这堂课中会一起了解关于火箭的历史与演进，一起制作迷你的火柴火箭，模拟火箭的压力差，也会运用弹射火箭的材料包，操纵机翼、重心等不同的变因来认识火箭的构造与飞行原理。透过好玩又有趣的分组比赛，让孩子在做中学，在快乐中成长。第5堂课宇航日记，在宇宙中生活是什么样的滋味呢？透过实际影片与实验来模拟在宇宙中生活的各种状态，包含吃饭、洗澡，甚至是上厕所的生理问题，更探讨宇宙生活对人体的影响与克服的方法。透过太空食物材料包制作神奇的太空食物，了解太空人与宇航服之中的奥秘，还发现温度与材质之间的关联哦。第6堂课极速返航，当我们探索完宇宙，接着面临的问题便是平安返回地球。在这样的过程中，会用降落伞实验来模拟太空船的降落，比较降落与发射时有什么不同，以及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并透过火箭降落的专题实验，操纵角度以及加速度的变因，找出降落的完美方法。第7堂课宇航神舰，在这堂课中，我们会制作宇航神舰来模拟太空火箭，并搭配降落伞提供火箭返回地球的回收系统，并利用跑气球车专题实验来观察作用力以及反作用力的原理，并实际制作多节火箭的构造，解释在宇宙中航行的重量限制以及解决的方法，完美的诠释火箭的科学结晶。第8堂课梦想起航，火箭终于完成了，来到了发射倒数的最终时刻，装置好你的宇航神舰，填充燃料，开始倒数，载着梦想与希望的火箭升空，伴随着孩子的笑容与欢乐，在笑声中梦想起航，迎接平安归来的宇航神舰。